听强台天兔的最新动态，因为接下来这2个小时要特别注意，在东部及恒春半岛地区风雨可能会逐渐的增强。因为气象局说，在今天下午2点前后，强台天兔的中心就会从恒春南边的海域通过了，但是要一直到明天早上8点钟，这个台湾才会整个脱离暴风圈的范围。而且要特别注意的是，目前兰屿已经测到了17级的破表阵风。同时，在东半部地区也出现了局部大豪雨的情况。拖着高达280公里的7级暴风圈，气象专家眼中结构扎实完美的强台天兔正一步步通过台湾南部海域。预估它有机会距离我们陆地比较近的时间，大概是今天中午过后2点前后。这样子就有机会达到最接近的地方。7级风暴风半径脱离台湾本岛陆地，可能要等到明天早上8点。虽然气象局观测到台风中心往南偏，强度也稍稍减弱，但天兔所带来的强风暴雨依旧不容小觑。像兰屿地区已经出现17级以上的破表阵风，恒春11级，大武成功10级。而从周五凌晨到周六10点，2天累积下来，宜兰古鲁353毫米，新竹县西丘斯山238毫米，花莲218毫米。而且从早上的5、6点以后，一直到现在，几乎每1个小时在花东地区都有出现时雨量超过50毫米以上的这种瞬间较大雨势，我们也特别呼吁大家要注意。目前包括宜花东、屏东、南投、高雄市都列入超大豪雨警戒区，桃竹苗、新北和台中则预测有超大豪雨，而且在台风中心靠近、雨势持续增加的双重影响下，气象局也警告南部沿海地区有风暴潮情况。在台风接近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的东南部这些地方刚好是风是从海面往陆地吹的。当台风移到我们的西侧的时候，我们的西南部这边会变成高风险的区域，一直到明天之前，可能都要非常小心。强台天兔坚持影响到中秋连假的最后一天，民众只能在心中祈祷天兔快快走，免得影响到大伙收假上班。民新闻陈平光海台报道。